在欧玛收集的这些奇异案例档案里，总有一些降临在普通人身上的超自然遭遇。他们悄然潜伏在荒野山林的深处，悄悄隐藏在某个再平凡不过的周末时光里。今天要为大家揭秘的这个离奇故事，恰恰就始于一场看起来毫无特别之处的狩猎远足。让我们将时间的指针拨回到1964年9月4日那个秋意渐浓的日子。当时年仅26岁的唐纳德与他的2位挚友商定，要前往位于斯科格罗夫镇附近的太浩国家森林，度过一个充满期待的周末时光。他们此行的主要目的就是进行传统的鹿类狩猎活动。3个人到达预定的目的地之后，动作麻利地搭建起了临时营地，随后便各自背负着沉重的装备包裹，分头行动，深入茂密的林间去寻觅鹿群的踪迹。然而令人意想不到的是，没走出多远的距离，唐纳德就与他的同伴们彻底走散了。眼看着夕阳西下，天色正在逐渐暗淡下来，为了有效躲避森林深处可能潜伏出没的各种野生捕食动物，他当机立断选择了一棵看起来特别粗壮结实的大松树，费力地爬了上去，打算就在这个相对安全的树上位置度过漫漫长夜。在朦朦胧胧的半睡半醒状态中度过了大约几个小时的时间之后，一道极其神秘诡异的光束突然如利剑般撕破了林间那片伸手不见五指的漆黑夜色，在密密麻麻的树影之间不规则地闪烁着，以一种令人困惑的方式穿行移动。那道光芒既不像普通手电筒发出的集中光束，也完全不似汽车前大灯投射出的照明光线，它以一种前所未见的神秘形态，瞬间就牢牢吸引住了唐纳德的全部注意力。他紧紧抓住身边的树枝，屏住呼吸凝神，专注地观察着这个异常现象的每一个细节变化。没过多长时间，2个身穿闪闪发光的金属质地外衣的类人形神秘生物缓缓出现在距离他不算太远的一片相对空旷的地面上，正弯着腰低着头，极其仔细地观察和研究着脚下的各种植被。唐纳德此时大气都不敢出一口，内心深处暗自庆幸自己隐藏得足够巧妙，没有被这些奇怪的访客发现。就这样悄无声息地注视着眼前这令人费解的诡异场面，持续观察了好几分钟的宝贵时间。就在这个关键时刻，第3个身影以一种极其缓慢从容的步伐走了过来，加入了这个小团体。在唐纳德震惊的目光注视下，那个东西的外观和行为举止完完全全就像是一个精密制造的高科技机器人，身体线条异常僵硬刻板，每一个动作都显得机械化程度极高，完全缺乏任何生物应有的自然流畅性。紧接着发生的事情更加令人毛骨悚然，这3个神秘存在似乎通过某种未知的方式察觉到了什么异常情况，竟然径直朝着他精心选择藏身的那棵高大松树走了过来，毫不犹豫地伸出他们的手臂，抓住粗糙的树干，开始用力摇晃。显然他们的目的就是想要通过这种简单粗暴的方法把它从相对安全的树上位置摇下来。见到这种直接的物理攻击方法没有产生预期的效果，那个看起来像机器人的神秘存在忽然发出了一声清脆的咔嗒机械响声，同时张开了他的嘴部装置，一股浓密的灰白色神秘气体立刻如高压喷射般瞬间释放出来。唐纳德只感觉到自己的大脑突然变得异常沉重，仿佛被什么无形的重物压迫着，紧接着就彻底失去了所有的意识知觉。等到他从昏迷状态中猛然惊醒过来的时候，发现那2个穿着金属服装的类人外星访客正在灵活地抓着粗糙的树枝往他所在的树上位置快速攀爬，他们明显伸出手臂就要抓住他暴露在外的脚步。唐纳德被这突如其来的威胁吓得浑身剧烈颤抖，拼尽自己全身每一分力气挥舞双手进行激烈的反抗和抵御。可是还没等他成功地把这些入侵者从树上赶走，那个机械特征明显的神秘存在又一次走到了大树的根部位置，再度启动了他的神秘武器装置，喷射出麻醉性气体。他的眼前瞬间变得一片漆黑，又一次完全失去了知觉，陷入深度昏迷。在接下来长达整整12个小时的漫长时间里，可怜的唐纳德就被困在这种周期性的噩梦般循环之中，清醒过来，发现威胁，拼命反抗，被神秘气体麻醉，再次陷入昏迷，如此反复不断地进行着这场看似永无止境的生存斗争。每一次艰难地睁开疲惫的双眼，他都必须在意识极度模糊、混乱的痛苦状态下，为了保住自己的性命而拼尽全力对抗那些来源不明的神秘生物，直到再一次被那种威力强大的麻醉气体击倒，失去反抗能力。现在有必要向各位观众朋友们详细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故事中的这位主人公唐纳德。
他绝对不是大家可能联想到的那位广为人知的公众人物。这位唐纳德已经建立了美满的家庭，他的妻子名叫朱迪，是一位温柔贤惠的女性。在职业方面，唐纳德是萨克拉门托地区航空喷气导弹制造公司的一名技术精湛的专业焊接工人。他手中掌握的都是货真价实、经过严格训练获得的硬核技术资格，曾经负责承担过美国军方重要的泰坦导弹推进器系统的精密焊接工作任务，积极参与过具有重大战略意义的北极星导弹研发项目，甚至还有幸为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 NASA 的多个火箭项目焊接过关键的助推器部件。在他辉煌的职业生涯中，曾经和工作搭档一起，因为给美国历史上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的关键助推器系统焊接出了完美无瑕、质量上乘的焊接接缝，而专门获得过公司高层领导颁发的特别表彰奖励和荣誉认可。这一次意义重大的狩猎远足之旅，是他和在同一家公司里共同工作了5年多时间的老同事文森特·阿尔瓦雷斯精心策划安排的。文森特在这家具有重要军工背景的工厂里担任导弹外壳喷漆工的职务，两个人在平时的日常工作和生活中关系一直都相当不错，彼此之间建立了深厚的友谊和信任。后来在计划这次户外活动的过程中，他们又热情邀请了同一家工厂的另一位员工蒂姆·特鲁布拉德加入他们的小团队。不过由于工作班次安排的不同，唐纳德上的是正常的白天班次，而蒂姆上的是夜间班次，因此两个人在工厂的日常工作环境中几乎没有什么直接接触和深入交流的机会，可以说算是通过这次珍贵的旅程机会才真正开始熟悉了解起来的新朋友。但是阿尔瓦雷斯由于工作性质的特殊要求需要上轮班制，所以对他们两个人的情况都非常熟悉了解。不过这种班次差异对大家来说完全不构成什么实质性的问题，因为参与这次活动的3个人无一例外都是极其狂热 passionate 的狩猎运动爱好者，而且每个人都积累了相当丰富的户外野外活动实践经验。1964年9月的一个清爽早晨，他们3个人满怀兴奋的一大早就从家中出发，踏上了旅程，沿着著名的40号老公路持续开车行驶了大约70英里的相当长的距离，最终成功抵达了位于加利福尼亚州普莱瑟县境内斯科格罗夫镇附近的预定目的地区域。太浩国家森林的这片特定区域有一个专门的地理名称，叫做利文湖湖区。在每年的这个特定时节里，根据当地严格的野生动物保护法律法规的明确规定，使用任何类型的枪支武器进行鹿类狩猎活动都是被明令禁止的违法行为。这个法律限制意味着，如果他们真的想要进行计划中的狩猎活动，就必须严格遵守法规，使用传统的弓箭作为唯一合法的狩猎工具。对于这个看似限制性的法律要求，他们3个人来说完全不算什么需要担心的大问题，因为唐纳德其实从个人喜好的角度来说，更加偏爱使用古老传统的弓箭进行狩猎活动。他采用这种原始而充满技巧性挑战的狩猎方式，已经持续了大约整整10年的漫长时间。在后来接受相关调查访问的时候，他还特别提到过，说实话，我个人使用弓箭进行狩猎活动的成功率和运气，往往比使用现代化枪支武器要好得多。把他们的交通工具妥善停放在安全位置之后，3个充满期待的朋友背负着装满各种专业装备和充足补给物资的沉重背包，手里紧握着精心调试过的弓箭武器，迈着坚定的步伐走进了那片神秘莫测的原始森林深处。在崎岖不平的山路上艰难跋涉了大约 1.5 英里的距离之后，他们在前进的道路上意外发现了一条具有潜在危险性的毒蛇——响尾蛇，于是立即采取了果断的安全措施，用锋利的箭头将这个威胁彻底消除。当时在场的3个人谁也没有预料到，这条不幸的响尾蛇竟然会成为他们这个原本充满希望的周末狩猎之旅中唯一的实际收获。继续向前推进到距离40号公路以南大约3英里的偏远位置时，经过集体商议讨论，他们一致决定在3个风景如画的小湖泊中选择其中一个湖泊的岸边建立他们的临时基地营地。施拉姆在事后回忆起这段经历时特别强调说，当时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格外高兴，能够暂时从日复一日繁重枯燥的工厂工作中彻底解脱出来，来到这片充满自然野性魅力的户外天地。大家聚集在一起共度美好时光的时候，每个人的心情都显得格外愉快轻松。当营地的所有必要设施和安全措施都布置妥当完毕之后，3个人聚在一起，仔细制定了接下来的详细行动计划和策略安排。
决定采用分头行动的方式，各自去寻找当地鹿群的活动踪迹和栖息地点，但是必须严格保持在能够通过大声呼喊进行相互联系沟通的安全距离范围之内。由于最近一段时间从各种渠道传来的消息都表明这一带地区发生过野生凶猛动物主动袭击人类的危险事件，所以经过慎重考虑和充分讨论，他们3个人一致同意建立一个安全预案。如果夜晚降临时天色变得过于黑暗而无法安全返回营地，那么就各自在树林中就地寻找相对安全的位置过夜，等到第二天早晨天亮之后，再想办法回到营地进行会合。在完成了所有这些重要的准备工作和安全安排之后，3个充满信心的朋友便一起走进了那片茂密幽深的原始森林，按照预定计划各自散开行动，但同时仍然努力让彼此尽可能保持在相互的视线观察范围之内，以确保基本的安全联系。唐纳德在事后详细描述他们当时选择的具体行进路线时，这样回忆说：“我们正在为即将到来的傍晚黄昏时段的狩猎活动做最后的准备工作。我沿着一个相对平缓的山脊地形路线往山下的方向缓慢前进。我的其中一个朋友选择了直接走到深邃峡谷的最底部区域进行搜索，而另外一个朋友则沿着完全不同的另一个山脊路线往下行进，展开他的搜寻活动。”在独自行走了相当长的一段崎岖路程之后，唐纳德渐渐意识到一个严重的问题。他目前正在沿着行进的这个山脊地形路线，最终通向的是一个坡度极其陡峭险峻的悬崖峭壁区域，以他现有的装备和身体条件，根本就无法安全地继续下行。他清楚地知道，要想和其他2个朋友顺利会合汇聚，现在唯一可行的选择就是必须沿着来时的路线原路返回到安全地带，然后寻找机会从这个山脊地形的另外一边想办法绕行过去。施拉姆在提到这个关键转折点时特别说道：“等我费尽周折，终于走到谷底最深处的时候，周围的环境已经变得完全漆黑一片了。”唐纳德在这片伸手不见五指的漆黑山林中小心翼翼地摸索着前进，没有走出多远的距离，就意外闯进了一片极其茂密难以穿越的灌木丛区域。那些野生灌木长得异常茂盛密集，几乎完全无法正常穿行通过，而且在试图穿越的过程中还会发出很大的嘈杂声响。这种情况让他非常担心会因为噪音而惊扰到附近区域可能正在栖息休息的鹿群，从而彻底破坏他们精心策划的狩猎计划。经过快速的判断和权衡，他当机立断，决定采用一个相对安全可行的替代方案，爬到附近一棵看起来特别高大粗壮的松树上面去，这样既能够有效避开地面层面可能存在的各种潜在威胁和危险，又能够在天亮之后获得更加开阔清晰的视野来观察周围环境的详细情况。在相对安全的树上位置休息了大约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之后，那道改变一切的神秘光线终于出现了。唐纳德在后来的详细描述中特别强调说，那道光线在茂密森林中移动穿行的奇特方式完全超出了他以往的所有经验和认知范围，不像他见过的任何一种自然现象或者人造光源能够产生的效果。随后陆续出现的那2个身穿闪闪发光金属服装的类人神秘生物更是让他感到震惊不已，完全无法理解眼前发生的这一切。他们表现出来的行为模式清楚地显示出明显的高等智慧特征，似乎正在极其有目的性地深入研究当地的植物生态系统和环境特征。接下来发生的那长达整整12个小时的惊心动魄的对峙较量，可以毫不夸张地说是唐纳德一生中经历过的最为恐怖可怕的人生经历。那个外观和行为都像精密机器人一样的神秘存在，反复不断地使用某种高科技气体武器，让他失去意识和反抗能力。而那2个具有明显智慧特征的类人生物则持续不断地试图采用各种方法将它从相对安全的树上位置强行抓下来。每一次艰难地从昏迷状态中重新苏醒过来，唐纳德都必须进行一场真正意义上生死攸关的殊死搏斗，直到再一次被那种威力强大的神秘麻醉气体无情地击倒。这种令人绝望的恶性循环持续了整整一个漫长的夜晚，直到东方天际开始泛起鱼肚白，晨曦出现的时候，那些神秘的外来访客才最终选择离开现场。当唐纳德终于完全清醒过来，并且恢复了基本的意识能力的时候，发现自己依然还在那棵救了他一命的高大松树上面，但是他的身体状况已经变得极度虚弱不堪，几乎连最基本的身体活动能力都难以维持。他费尽了9牛2虎之力，才勉强从树上小心翼翼地爬下来，
然后拖着疲惫不堪的身体，踉踉跄跄地朝着营地的大致方向艰难前进。当他的2个同伴终于看到他出现的时候，都被他当时的可怕状态吓了一大跳。唐纳德看起来就像是刚刚经历了一场异常激烈的恶战，身上的衣服已经变得破烂不堪，浑身上下都是各种伤痕，精神状态也显得极其糟糕和不稳定。起初的时候，唐纳德并没有立即向他的同伴们详细讲述自己经历的那些不可思议的遭遇，只是简单的告诉他们说自己在黑暗的树林中迷失了方向，度过了一个异常艰难困苦的夜晚。但是随着时间的逐渐推移，在朋友们持续不断的关怀询问和耐心开导下，他最终还是决定说出那个令人难以置信的离奇经历的全部真相。文森特和蒂姆在最初听到这个故事的时候都感到难以相信和理解，但是当他们看到唐纳德脸上那种严肃认真的表情和他身体上的真实伤痕状况时，开始逐渐意识到确实发生了某种超出常理认知范围的异常事件。更加令人感到惊讶和震撼的是，文森特和蒂姆也主动承认，在那个神秘的夜晚里，他们确实亲眼目击了一些完全无法用常理解释的奇怪现象。虽然他们没有像唐纳德那样经历如此近距离的直接接触和冲突，但是都清楚地看到了森林深处出现的异常光线现象和其他一些完全违背自然规律的神秘事件。这些额外的目击证词在很大程度上进一步证实了唐纳德所经历遭遇的真实可信性，至少在某种重要程度上为整个事件提供了宝贵的佐证支持。当他们返回萨克拉门托的家乡之后，唐纳德最初对这次改变人生的重大经历选择保持绝对的沉默。作为一名在航空航天这个高度敏感领域工作的专业技术人员，他非常清楚地意识到，这样的离奇经历如果被公开披露的话，很可能会对自己辛苦建立的职业生涯造成毁灭性的严重影响和不可挽回的损害。然而，随着时间的不断流逝，这次超自然的惊魂遭遇对他的心理健康造成了越来越大的压力和负担。他开始频繁地做各种恐怖的噩梦，白天工作的时候也会突然想起那些令人毛骨悚然的可怕画面，整体的工作效率和生活质量都出现了明显的下降趋势。最终，在深爱他的妻子朱迪的理解建议和大力支持下，唐纳德做出了寻求专业医疗帮助的重要决定。他首先联系了当地最权威的医疗机构，接受了全面彻底的身体健康检查。负责检查的专业医生在详细的医学检验过程中发现了一些令人困惑的异常现象，包括皮肤表面出现的奇怪印记痕迹和一些完全无法用现有医学知识解释的特殊生理反应。这些意外的医学发现让经验丰富的医生也感到非常困惑和不解，最终建议唐纳德应该将此事正式报告给相关的权威部门进行进一步的深入调查。不久之后，来自军方系统的专业调查人员主动找到了唐纳德。在经过了极其详细深入的问询调查和全方位的背景核查之后，这些具有丰富经验的调查专家对唐纳德所描述的离奇经历表现出了极大的关注兴趣和重视程度。调查团队对事件发生的具体地点进行了实地的详细勘查工作，收集了各种可能相关的物理证据，并且对唐纳德本人进行了多次深入细致的专业访谈和心理评估。令所有人都感到意外的是，经过严格科学的调查分析，最终的结果并没有发现任何确凿证据能够表明唐纳德在故意撒谎欺骗或者他的精神状态出现了任何异常问题。与此同时，文森特和蒂姆这2位重要的目击证人也接受了相关权威部门进行的全面深入调查。虽然他们个人的直接经历没有唐纳德那么戏剧性和令人震撼，但是他们提供的证词在很多关键细节方面都强有力地支持了唐纳德的基本叙述。特别是关于那个神秘夜晚在森林深处出现的各种异常光线现象和无法解释的神秘声音，3个人的详细描述显示出了高度的一致性和可信度。然而，这起震撼性的超自然事件对3个当事人的职业生涯和日常生活产生了极其深远持久的负面影响。虽然负责调查的官方部门曾经郑重承诺会采取一切必要措施保护他们的个人隐私和安全，但是相关消息还是不可避免地逐渐传播扩散开来。在那个特定的历史时代背景下，任何与所谓外星人接触相关的个人经历都会被社会大众普遍视为精神疾病的表现，或者是恶意恶作剧的产物。唐纳德、文森特和蒂姆3个人在各自的工作场所开始遭受到同事们异样怀疑的目光注视和背后的窃窃私语议论。
航空喷气导弹制造公司的高层管理团队对于这个敏感事件也表现出了明显的担忧和不安情绪。虽然没有任何确凿的证据能够表明这起神秘事件对3个员工的实际工作能力和专业水平造成了负面影响，但是公司的决策层深深担心这种所谓的负面新闻会对企业的整体形象和声誉造成不可估量的损害，特别是在那个对航空航天相关技术高度敏感和警觉的特殊时代。经过了一段相当长时间的观察考虑和内部讨论，公司最终还是做出了解雇这3名员工的艰难决定。失去稳定工作之后，3个人的个人生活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巨大变化。唐纳德和文森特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都遭遇了极大的困难，很难找到合适满意的新工作机会，因为关于这起神秘事件的各种传言和猜测已经在相关的专业行业内广泛传播扩散。蒂姆则选择了彻底的沉默策略，坚决拒绝在公开谈论那个改变命运的夜晚发生的任何相关事情，并且做出了搬迁到遥远夏威夷的重大决定，试图通过地理上的距离来彻底远离这一切带来的困扰和压力。尽管面临着来自社会各方面的巨大困难、质疑和无形压力，唐纳德从来没有动摇过或者改变过自己对那次经历的基本叙述和坚定立场。在接下来长达几十年的漫长时间里，无论是面对各种怀疑论者提出的尖锐质疑和挑战，还是应对各种媒体记者的追问和调查，他始终坚持那个神秘夜晚确实发生了他所详细描述的一切超自然遭遇。他的终生伴侣妻子朱迪也一直毫无保留地支持着他，坚信他绝对不会编造出这样复杂离奇而又详细具体的虚假故事来欺骗所有人。随着岁月的不断流逝，越来越多的专业研究人员和学者开始对斯科格罗夫事件投入 serious 关注和深入研究。他们从心理学、物理学、天文学、社会学等多个不同的学科角度对这起案例进行了全方位的综合分析和客观评估。令人感到惊讶的是，绝大多数进行严肃科学研究的专家学者都无法找到明确有力的证据来彻底驳斥或者推翻唐纳德的个人经历和证词。相反，许多关键细节的准确性、逻辑的高度一致性以及整个叙述的内在连贯性，反而进一步增强了整个故事的基本可信度和真实性。特别值得深入关注和仔细研究的是，唐纳德对那些神秘外来生物的详细描述与其他一些发生在同一历史时期的类似目击报告之间存在着令人震撼的相似性特征。不仅仅是外观特征和基本形态方面的相似，连具体的行为模式、使用的技术手段和交互方式都显示出很多惊人的共同点。这种跨越地域和时间的高度相似性很难用简单的巧合或者集体幻觉来进行合理解释，也为整个超自然现象研究领域增添了更多令人困惑的神秘色彩。专业研究人员还特别注意到，事件发生的具体地点普莱瑟县确实具有一些非常特殊和独特的地质特征。这个历史悠久的县不仅蕴藏着极其丰富的黄金天然矿床，还存在着铀矿以及其他多种稀有矿物资源。一些理论研究者认为，这些特殊的矿物成分可能与各种不明飞行物现象的频繁出现之间存在某种目前尚未被科学界完全理解的神秘关联。虽然具体的作用机制和影响原理仍然是一个有待深入探索的科学谜题。太浩国家森林地区令人惊叹的生物多样性也引起了研究人员的特别关注和重视。这片保护完好的自然区域拥有极其丰富多样的植物和动物资源，整体生态系统保持着相对完整和原始的自然状态。一些研究学者据此推测，如果真的存在来自地球以外的智慧生命对我们这个星球进行科学考察和研究活动，那么像太浩国家森林这样具有典型代表性的自然生态系统确实会成为他们重点关注和深入研究的理想目标区域。随着对斯科格罗夫事件研究工作的不断深入发展，研究人员开始将这个案例与世界其他地方发生的类似神秘事件进行系统性的比较分析和深入研究。1947年在意大利发生的约翰内斯事件就是其中一个特别引人注目和值得深入分析的重要案例。在那起同样令人困惑的事件中，目击者描述了与斯科格罗夫事件极其相似的遭遇，同样遇到了身穿闪亮金属服装的神秘类人生物，同样被某种先进的气体武器攻击而暂时失去意识和行动能力。两起相隔10几年发生在不同大陆的独立事件之间表现出的惊人相似性确实令人深思，
强烈暗示着可能存在某种我们目前还无法完全理解的共同模式或者相同的神秘来源。1952年发生的童子军营地神秘事件也被许多研究者认为与斯科格罗夫事件存在重要的关联性。在那起同样引人注目的案例中，多名独立的目击者同时看到了形状奇异的神秘飞行器和使用高科技气体武器的不明生物。这些来自多个独立目击者的一致证词，显著增强了整个超自然现象的基本可信度，也为专业研究人员提供了更加丰富详实的分析研究素材和数据支持。甚至一些历史上流传已久的神秘传说事件，比如在欧洲各国广泛流传的弹簧腿杰克怪人传说，也被一些理论研究者与现代频繁出现的外星人目击事件联系起来进行比较研究。虽然这些事件在时间跨度上相隔了相当久远的历史时期，但是在某些关键的行为特征、技术手段和对人类的影响方式方面，确实存在一些值得注意的相似之处。这种跨越历史时代的比较分析研究，为整个超自然现象领域增添了更多的复杂性层面和令人着迷的神秘感。然而，无论外界的专家学者如何进行各种深入分析和理论猜测，对于唐纳德本人来说，斯科格罗夫事件始终是他整个人生中最为重要和影响深远的经历之一。这次完全超出常理认知的超自然遭遇，不仅彻底改变了他的人生发展轨迹和生活道路，也从根本上深刻影响了他对整个世界和浩瀚宇宙的基本认知和理解。在经过漫长岁月最终退休之后，他终于可以完全不用顾虑任何外界压力和社会偏见，毫无保留地公开讲述自己的真实经历，为后世的研究者和有兴趣的公众提供了极其宝贵的第一手资料和详细信息。文森特多年来持续不断的支持和理解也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他专门为唐纳德认真撰写的法律宣誓书明确表达了自己对那个神秘夜晚所亲眼目击现象的坚定确信和毫无怀疑的信任。作为共同经历了这次超自然事件的重要见证人，文森特的正式证词具有不可替代的重要价值，也为整个事件的真实性和可信度提供了额外的强有力支持。他们两个人之间保持了长达几十年的深厚友谊，共同勇敢面对来自外界的各种质疑声音和社会压力。相比之下，蒂姆·特鲁布拉德选择了完全不同的个人应对方式和生活策略。他从事件发生之后就始终坚决拒绝公开谈论那个改变命运夜晚的任何相关经历，无论是面对媒体记者、专业研究人员，还是面对朋友和家庭成员的询问。这种选择保持绝对沉默的应对方式，既可以理解为对个人隐私权利的合理保护，也很可能反映了这次超自然事件对他个人造成的深度心理创伤和持久影响。无论如何，他的个人选择都应该得到社会的充分尊重和理解。斯科格罗夫事件直到今天仍然是整个不明飞行物和外星人接触研究领域中的一个极其重要和具有标志性意义的经典案例。它不仅因为主要目击者的高度可信度和故事细节的丰富具体性而备受专业研究人员的关注重视，也因为它与其他类似神秘事件之间表现出的显著关联性而具有重要的比较研究价值和学术意义。虽然我们可能永远无法完全彻底地解开这个令人困惑的谜团，但是这个引人入胜的故事本身就足以让我们每个人深入思考人类在这个浩瀚无垠宇宙中的真实位置，以及我们对各种未知神秘现象应该保持什么样的开放态度和科学精神。对于那些选择相信和接受唐纳德真实经历的人们来说，斯科格罗夫事件代表着人类文明与来自地球以外的高等智慧生命形式进行直接接触的宝贵可能性和重要意义。对于仍然持有怀疑态度和保守观点的人们来说，这个精彩的故事至少充分展现了人类想象力的无限丰富和对未知神秘世界的强烈渴望探索。无论人们持有什么样的个人观点和立场，都无法否认这个故事所产生的巨大影响力和它引发的深刻哲学思考。在这个信息技术高度发达、资讯爆炸的现代时代，类似斯科格罗夫事件这样的神秘案例似乎越来越难以获得人们的认真关注和深入思考。然而，正是这些看似完全不可能发生的离奇经历，不断提醒我们，这个我们生活的世界仍然充满了无数未知的秘密和无限的可能性。保持开放包容的心态，认真对待每一个真诚的个人证词，或许是我们探索宇宙真相和揭开神秘面纱的最佳途径和正确方法。